就这场景，我们家一年得表演个好几次。这是我儿子长大了不哭不闹的呀。那小时候那家伙给你嚎的呢，你要走的那天早晨呐，那都得跑炕里去嚎去呀。谁说都不带好使的呀？那鞋都不用穿呐，就直接给他往车里边一撇呀。那嘴皮子磨漏了都不好使啊，你就得跟他动用武力呗。那一道上啊，那都不带跟你说话的，那家气的那嘴撅的呀。我寻思这明天回家了，跟他商量商量吧。他可倒好，他去商量他太姥去了。他跟他太姥说：“你让我妈在我搁这儿待一天呗，我都没待够呢。”他太姥说：“你爸不回家给你挣钱去了吗？给你挣钱好买好吃的呀。”那也不行啊，这我们回来10多天呢，这我爷给这伙食安排的那都不带重样的呀。这家伙这2天死热的呀，他非得要给我们吃手擀面，吃挂面都不行啊。这到晚上啊，我说炸点鸡翅吃吧，那还不行呢。这领他大外孙啊上熟食店呐，又买回来这一兜子呀。我儿子呀跟我爷我奶呀就感情深呢。那我们忙的时候啊，我爷我奶给看了2年的孩子嘛，他就跟他太姥的感情特别深的。那要是隔几天不跟他们视频呐，他就想他太姥啊。那要是每次从这儿走啊，那家伙哭天抹泪的呀。你就别说孩子了，这我吃完饭呐，我跟我奶在外边坐小板凳唠会儿嗑啊，我这心里还不得劲儿了呢，我好像是有点要变卦呢。要不行啊，就让小哥明天自个儿回去吧，我跟孩子呀，我俩在这儿待2天呢。哎呀，这实在是真不愿意离家呀。